今仔是好日子，上帝是满有慈爱，所以咱来献上感谢的祈祷。特别感谢何乐利的恩典，守顺好的日子，如果会通今仔日对台中来到伫秀水，哪像第二个故乡，伫遮看见兄弟姊妹同工，大家经过这日子，也有今仔日。特别如果为了新港广电视台这个要紧新媒体宣导的工作，来分享、来提出鼓励、互相来关心祈祷，望新媒体的宣导会通成做一个福音的平台，会通通过新媒体会通成做正人的祝福，将福音传到各地的。感谢主，这个是要通过你的话语来彼此分享，愿主所愿，伫你面前祈祷，归啊说名，阿门。阿门。2009年6月28，我伫这个所在讲道，其实我的讲道题目叫做“奇妙的改变”。那已经2017年啊，已经仔日，会记得迄日礼拜三时，有一个兄弟要带去食饭，结果找无啦，找无所在，因所有店拢关啊。敢若所有剩一间面点仔内尔，这我的日记拢有记录起来咧，因为迄阵拄啊5月节，迄个5月拄啊闰5月，所以感谢上帝，经过这日子，今仔日会通代表新港广电视台，因为我即马是退休了，针对新港广电视台特别顾问，所以会通去。全咱台湾这个教会已经去非常侪间啊，我已经去210外间无共款的教会遐讲道啊，无论南北大间还是小间，拢总去啊。我记得2008 10月2日，2008 10月2日就是我退休的日子，即摆已经8年外。迄日伫东山高级中学的体育馆。举行这个体育感恩礼拜，有1000个人参加。我家就随价对真远个所在行到日头前，将随价扛落去。迄个时心内有一个感触，讲上帝啊，我已经将这个不是一条一路的这个服务的工作，拢甲真心甲结束起来咧。我心内有一个足大的欢喜快乐，将随价扛落去的时。后来我的长老就咱将一个金的随价来送互我，甲牧师娘，心内有一个感触，讲 no cross no crown 的，若无迄个随价就无即个冠冕。佮将一张支票来送互我，讲我将遮个所有拢总奉献，互遮个软弱的教会。弟兄姊妹，人是为什么来活？人是为一个目标，为一个使命，有一个价值。有一个意义咧活落去，所以我会通去别所在讲道的时，看见咱的长老教会面临一个真大的危机，因为所有教会咱151年久的历史，真侪会友已经拢是日本时代产品，哇！所以白发苍苍那像我唔怪，总是感谢上帝，咱阁有兴起即个时代真侪只。正上帝年轻的一辈，继续伫遐咧抓起即个十字架。我想这是一个金的十字架，这是一个上帝所交代咱的喙仔所捌对每一人分大讲。你若要对我，就爱抓起十字架来分对我，搁爱逐真啊爱看无家己。这个就是咱的信仰，咱的精神。咱甲非基督徒无共款，咱是耶稣基督所抗命。耶稣基督所行叫精选，所以伫圣经内面，约翰15章16讲，是我精选你，毋是你精选我。要互你叫果子，果子会通久长伫咧。这话常常伫我的身上，是每一人的身上。虽然40年过无花，就结束落去，会当互这个鸟不生蛋的教会变生蛋啦。无壳瓜娘的教会变有壳瓜娘啦，伫遐感觉非常欢喜，因为我已经尽我所能尽的。当我退休进前，我的同学问我，同学啊，你退休了，你创啥？伊讲你等死啦，
迄个时我心内一个足大的感触，伊搁我讲一句话，讲伫长老教会到退休为止哦，伫长老教会牧会到退休为止哦，若无起效哦，是新业。我深深感受，哇，这真正是严重的。总之感谢上，我搁退位了，哇，搁去真济服侍的工作，所以我现在心内讲就是来一个顾问。前退休了，伊将基督病搁4年久的服侍，后来搁去大上大家其他见证、唱歌、分享是互遐受刑人甚至阿扁总统听一首《Yours》啦，你听一个原感动的安尼，所以上帝文件，搁互我会当受邀请做台中市广运儿童福利促进的执行长，对有年开始设立福音中心，所以我下晡爱要等去福音中心加到兄姊妹伫遐做伙敬拜上帝伫遐服侍。这拢是上帝的上帝的文典。过去有人招讲，我想来唱歌，好参加巨珍堂蓝狮四重唱，哇，伊搁一下唱歌，一下录音安尼，嘿，这人性命较贵啦咯，拢遐点开去安尼，拢点开。哇，感谢上帝，跟我的家庭受到上帝恩典坐了，迄个大人嘛已经进入惠民教养院，也受关心，所以到牧师娘今日嘛对我来，才通伫遮各所在去，来见证上帝伫我的身上，对出世迄日到今仔日，伊怎样到我伫咧？这拢是一个非常奇妙、非常奇妙的恩典，嘛是非常大上帝祝福。因为上帝无放杀伊所竞选的人，我嘛无永远无放弃我所相信的这个主上帝。弟兄姊妹，今仔日圣经一个讲起，一个目睭无看去，较早拢翻译做痴迷啦。咱讲迄痴迷哦，有当兵啊吼，安尼较无尊重吼。爱用这视障，要用视障，目睭都伤害，安尼下口民众社会福利已经进步起来。所以逐所来去看到为着视障的人所道路，爱为着因准备，并且安全的措施爱为着因准备。社会福利爱互因安尼。古早2000年前，透即款的福利甲即款的社会设备根本都无啊！咱爱我个人来爱我个伫路边共求乞，阿伯阿嬷爱互伊啦。咱若伫细汉时阵看见目睭无看见的夫妇牵的带的，去逐所在家庭伫遐咧共讨食，这印象拢有。弟兄姊妹，这是迄个时代，这个时代已经人权的时代啊，一尊重的时代。伊的目睭无看见，毋是伊家己欢喜，伊是受生出来，伊就无看见啊。应当爱对伊尊重，应当爱对伊疼惜，因为伊是弱者。咱弱的人爱对伊疼惜，甲伊关心，甲伊扶持。基督教福音就是一个疼的宗教。像耶稣基督伫2000年前，咱到伫世间的时，道成肉体徛伫咱的中间，有恩典真理满满。所以你爱对这个软弱的人，爱特别疼惜；对这个欠亏的人，爱特别甲扶持。那像400年前，我受派来到伫这个万丰教会是鸟不生蛋的所在，根本迄个时个人都拢走出去啊。人台中、台北、高雄、台南，所存的这人是啥物？伫咧打山。哎呀，10外号会友伫咧台湾这天地伫遐咧打山、过山、打山起来，用迄个生活。我做一个牧师的人看到的时候，心内真痛苦，心内真痛苦。迄个是开始，好，要听这个所在，安那来接托理所，为着因的主题来关心疼惜，为着这个所在经济来设土地互助社，为着这个所在年老来设社区服务中心做人工作。弟兄姊妹，这个到即卖隆重的成就。拢咧影响咱台湾，真侪人伫即个礼拜堂教会内面，伊毋知影，拢是伊知影影响咱的基督教会宣教。所以万丰教会是台湾基督教会农村宣教的楷模，这是历史的中间，切也要写入起来。哎呀，现在。